丰隆穴出自《灵枢·经脉》，是足阳明胃经的穴位。丰，丰满也；隆，指微微隆起。由于丰隆穴恰好在两条肌肉之间，丰满而隆起，故名丰隆。丰隆穴属于胃经的络穴，又联络脾经。所谓络穴，就是连通表里两经的穴位。中医认为丰隆穴兼能调理脾胃两大脏腑，所以丰隆穴则有着祛湿化痰、保护脾胃。刺激丰隆穴可以采用按揉的方法，以大拇指或食指指腹按住丰隆穴，然后以穴位为中心，保持一定的力度，进行旋转按揉。按揉时间在3到5分钟之间。注意，丰隆穴处的肌肉肉厚而硬实，按揉时需重按才行。平时也可用拳头或宝剑锤轻轻敲打此穴，以皮肤会自然变红为标准，每次5到10分钟。艾灸的方法也可以刺激丰隆穴，将艾条点燃，然后将点燃的一端悬于丰隆穴之上，垂直对着皮肤，距离皮肤表面约2到3厘米，以皮肤感觉温和但无灼痛感为度。每次艾灸10到20分钟，每日2次。对于丰隆穴，我们还可以使用贴敷的方法。我们可以从药店买回少许甘草，然后将其捶扁、捶烂。使用前，先用按摩棒或小宝剑锤敲击丰隆穴5分钟，然后将甘草外敷在丰隆穴上，用医用纱布和医用胶布固定，每次贴12个小时，
取下休息12个小时再贴。总之，如果您也经常出现痰湿的情况，不妨试一试刺激丰隆穴。这正是历览前人千万篇，难言酒肉妙百般。珍馐美食望垂涎，齿颊留香味调难。倒海排山痰湿缠，方恨昨日嘴舌贪。丰隆一穴以柔按，健运脾胃即消散。更多养生知识，扫一扫屏幕上的二维码，您就知道。